鸡柳，鸡柳也没什么呢。那天你给我是鸡柳。鸡柳好像是。没交劲，我一说。你喜欢吃里脊？啊，我给姑那不写了那个。这回写着了。来锅。5基础的啊，我先包基础的。他说他那个上面有记录的，然后一会儿教你也行。好了。嗯。好，谢谢。好了，叫你吧，哥。哎，他没听着。啊，让他。他刚好他开车了，就让他等着。一个5块，他这个一个11，一个12。我手机上没电了。没电了。帮我一下。咸蛋黄加里脊。你给他加里脊。加里脊啊！加里脊吧，不。我知道。第二个。加入肠的地方。不用。哎呦我的妈呀！不用。你好，小姐姐。一。是不是饭茶呀？虾咸蛋黄，它多大呀？它这个加里脊哈。1岁，真好。行下，咸蛋黄加火山石。你是按前面来的原味。我知道过，对。这奔驰哥成奶爸了啊！咸蛋黄火山石。咸蛋黄火山石。快点啊，好。好嘞。41老师给我是然后那上次欠的。行。你这些就是43，我算的，你看是不是？啥意思？41嘛。不，那个加火山石长的这个是12。啊，这个文家火山石长的是15。这最后要个里脊吗？还是什么的？不，里脊不，你看。哎，我这不是每次都是都是51。这个5、11，这个12。今天剪好不行，量分不出来。这个12。然后下面那个12，这个15。啊，这个加肠就是15，加里脊就14。啊，对，不加肠。不加肠，加里脊。最后一个加里脊。这是多少钱？5、11、12、14。啥意思？就这么地吧，没事儿，下次再说吧，下次再说。就这么地。不是付了吗？我知道，这个5，然后，这个是咸蛋黄里脊芝士。哦，这咸蛋黄里脊。行了，这么地。就这么地吧。别，哎呀。老来，没事儿。再付个3块是吧？哎呀，行，真不用。别，有它不是没有。微信收款。你好呀。这叫小姐姐。这叫阿姨了，还小姐姐呢。你吃不吃？吃不吃呀？我能吃点儿。能看来一个。能不能吃？姑这是哪份的？第3份。第3份啊。OK， 这第4份。第4份是吧？好了，吃了。行，然后那个哥您要什么的？那个菜单。你得写序号。1、2、3、4。12的哈。1、2、3、4有。是啊。对。就这样。对。我一类。反正你把这个拍个照片。这个是哪一个？讲究人儿，对。4号肯定是个最大的。直播间说奔驰哥讲究人儿。这个是讲究人儿。讲究人儿。必须的。我冲着。啊？用的是沙拉酱，宝贝们，沙拉酱。12元。谢谢您了。行，慢点儿，拜拜。你这个饭很火。很火，你刷到了？我吃了好几次了。吃好几次了。这个是12的。12的。完了。这家里人买的。不是他娘非得要吃。这好男人。好，感谢哥姐们，下播了，一会儿开啊，下播，一会儿开。点关注，宝贝们。对，一会儿等我2分钟，我就直接开播了，好不好？
2分钟。想吃饭团的直接。